适才适教，发展孩子的潜能，是许多教育专家还有家长们共同的想法。然而，要怎么开发一位多重障碍孩子的能力还有兴趣，相信做家长的都会特别的关心。杨文君他呢，从小爱哭闹，不爱说话，发展呢比一般的孩子慢。妈妈全心全意地照顾他，而且还帮他找到了画画这项兴趣。看到孩子快乐的作画，家人打从心底感到欣慰呢。文君是高雄市人，今年24岁，是家中的独生女。他的爸爸从事建筑业，妈妈自从文君出生后就辞去工作，专职在家里照顾他。文君出生时被发现脑部积水，送到大医院检查，确定是因为先天性脊柱裂引发水脑症。由于中枢神经受到压迫，影响了他肢体和智力多方面的发展。那时候半夜针的时候，医生就一直看我女儿，他跟我先生说你女儿有点怪怪的，就你看她的头比别正常小孩子大，她小的头变成三角形。来，我们喂鱼吃吐司面包好不好？要给我吃吗？妈妈说要给我吃啊，正好我肚子也饿了。哎，没有了，这是要喂鱼的了，那里还有乌龟的啊，你看。杨妈妈经常会带着女儿来这里走一走逛一逛，同时呢也顺便看看鱼，然后喂喂鱼。嗯，你看好，哦，有鱼，叫这么小只的鱼，好多乌龟冲过来要东西吃的。妹妹出来玩有没有很高兴？还想不想再来养吗？养吗？养。有的医生说他活过这个10个月，那我听了，我做妈妈我当时听我很难过，我每次看他一次我掉一次眼泪，看他一次掉一次眼泪。就出院以后，然后一个月回去检查一次，医生一说是不是需要动手术，那医生跟我说脑部开个洞给他接个水管，让他水排出来，随着年龄水管要接长的。那我就跟我先生说，那我宁愿把房子卖掉给他一次。就跟许多身障儿的家长一样，文君的妈妈也曾经把治疗的希望寄托在求神拜佛上，弄得心力都交瘁了，最后还是要回归到正统的医学治疗。他们每个星期4次由妈妈带着文君往返高雄住家和台南医院之间，就这样一直持续了10多年。脊椎那边有动过手术以后，他的多大便尿尿会失常，就他的脚会没有力量，不能站。当初我很无助，真的我很无助，因为我真人生地不熟的，我不知道找谁去帮忙。将来以后他怎么办？他有他人生要过，他就学方面的、朋友方面的、社交方面又怎么办？啊，哇！哦，哦，好大的雨啊！拍外景，突然下起大雨来。可是上厕所也是一样啊，也下大雨啊。他头脑跟别的小朋友差很多，他语文还 OK， 就说数学各方面不行。他不一岁多一点就会叫爸爸妈妈，他是看人讲话，他不随便讲话。他跟我跟他爸爸讲话很大声。可跟同学还有别人外人呢，都讲很小声，你要注意听，拜托你讲话大声点，再大声一点，大声一点，再大声一点 ，OK 了。你再要求他讲大声，他把你嘴巴闭起来，不甩你的。造成肢体障碍的原因有很多种，我们一般人是没有办法一眼就看出来，这个朋友到底是为了什么需要坐在轮椅上面。所以呢，免不了就会投以异样的眼光。我在这里要呼吁大家的是，请用平常心来看待身障朋友，温柔的眼神和亲切的互动
能够让这个社会温暖起来呢？嗯，你这画什么东西？草，哦，哎，这边全都草，是不是？我们今天带他到公园去喂鱼的时候，公园有很多草地，哎，旁边草地有点缀的金色、银色、粉红色小花朵。他回来就把他在公园看到的，把这画出来。以前都是这个颜色，还有这个颜色，以前都用这三个颜色，这些颜色。以前的颜色则色彩是这些，以前三年前是这些的色彩，那现在一年以后用这些色彩，这些色彩，这些颜色，这两年半之间变成这些颜色，两年半之间。所以他渐渐对色彩方面可以反映他心里面的想法。这些啊，都是文君以前的画作，妈妈帮他保留下来。你看，哇，累积了这么多哎。好。我说，他的头发漂亮啊，文君妈妈用的。孩子还小的时候，做父母的总是呵护备至，希望每一个成长环节都不要错过，能够紧紧跟着孩子。不过这样长久下来啊，不仅家长累，孩子也很累呢。就在文君念国中的时候啊，妈妈带他参加了高雄脑麻协会，跟一群同样是身障的孩子一起学习。文君一点一滴的进步，也扩展了生活的视野啊。现在比较会笑，有时候笑到整个眼睛都不见。他其实是一个认知上是还不错的一个孩子，他只是不讲话。对，那我们就是老师跟一些我们这边的工作人员，他一些比较细小的一些改变，然后再去引导他。啊，之前呢、啊、采访过的两位老师，今天就地重游。嘿，两位老师依然是在热心的教画的，嘿，太好了，很好玩。对，要给他加这个上去吧。每次画图，我就在旁边看他用色，以前的色彩不会说很好，颜色越用越深，就三个颜色到四个颜色，他我们两个就为了这些哎画图内容跟他吵架。刚来的时候，它的颜色都是比较暗的。那时候他都画三坨东西。我是问妈妈说，这个好像是代表他对家庭的一个希望，因为他画三个东西，就是代表他家里的三个人，他跟爸爸跟妈妈。那时候老师说，只要不快乐，对，他的不快乐，他的阴影在。嘿，我是不知道，哎，韦波老师这样跟我讲。我不知道他怎样，你知道吗？你这样教他回去就左手一只，右手一只，这样子他都这样子。这样也可以，现在换这个颜色加一加。绘画都会触碰到人家比较心理，或者是他家庭背景、原生家庭的部分，然后一碰下去不得了，他有一些家庭问题，在他的画上面出现了，就是他都画他自己、他爸爸或妈妈，然后我们透过这些符号去解释。我们自己就是已经知道的一些部分。可是他后来只画爸爸，那时候文君妈妈就很苦恼，说为什么都是我在照顾他的，他却要画爸爸，就有一点吃醋，就是说文君怎么不画我呢，画爸爸。后来是发现说文君的爸爸比较忙，比较少关照到文君，然后所以他就会渴望说父亲那边的父爱啊，还是什么，所以他就会表现在画作上。然后我们一边在跟文君讲的时候，其实也一边在跟妈妈讲，这个画很暗的表示他现在的心情，这个之前是心情不好的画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可以开始装饰他，就是开始用亮的颜色去盖过他。每个孩子啊，都喜欢缤纷灿烂的色彩，绘画真的对他的帮助好大。后来他妈妈有一阵子非常的积极，非常的有野心，他想说我好，我要好好培养那个文君。可是这又陷入了另外一个状况，就是妈妈干预很多，所以那时候的文君又陷入了一个困难，遇到一道墙。他觉得说画画好像
没有那么自由自在。他这个画，他也是属于比较抽象的部分。啊，我们在想说可以帮他粘一个汤匙在这里，然后看的人他直觉就知道，哇，这个是吃的东西。我说你画图为什么要这样子画呢？为什么要这种颜色呢？哎，你画图不要画那么死板嘛！哎，你线条是这样的画嘛？哎，老师怎么跟你讲的？怎么画线的？怎么用颜色的？你一定要用全部黑色、咖啡色吗？还有深的蓝色吗？有时候我们两个吵得好凶哦，我都快受不了了。芒果，来吃一下艾文，因为它是抽象的嘛，然后我就搭配阿奇老师讲那个就是比较具象性的东西，然后让它两个混合在一起，然后我负责让它质感上面更接近，就是本来讲的那个实体的部分，就是芒果冰的部分。妈妈希望小孩好，他妈妈对自己要求也很严格，然后好像对就对他的女儿也希望，哎，他可以这样子。可是我就跟他说，妹妹，你去鼓励他会比你去责备他，他会成长更大。然后有一次我真的忍不住，我就跟他妈妈说，妈妈，你想出去，你想买你家，哎，我这买胸口哎。然后下课之后我就跟他说，如果这样继续弄下去啊，可能他永远都画不出来东西的，就是你想要看到的东西不可能出现以外，他可能永远都不画画了。然后妈妈有吓到。那上面那个铁柜的画都是我女儿画的，你看颜色真差很多哈、哦。那韦波老师有一次他人讲话，有时也是很好玩。哎，那本书好像原生艺术还是什么书，他给我看过以后，我彻底觉悟，哎，真的我这样做错了，我不应该这样做，我不应该干涉他画图还怎么样，他有他的天地，他有他的想法。有他的画法，真的韦波老师跟我讲过，这是我大悟特悟，我错了，我不应该干涉他们。你做什么事情我会干涉？画图，是不是这样子啊？按写字也会干涉吗？不会，只有画图会干涉，是不是？那我现在会不会干涉你画图？不会啊。那我这样子的话，你会很高兴吗？哦。原本是一个花园呐、啊，现在看起来是一个神话故事。这个是谁？这段时间我们都带他们去学校啊，或是说跟一些社区做一些融合。那我们把上课的地点移到学校，移到大的环境，户外的环境，所以他看的颜色跟整个空间是完全不一样的空间。啊，现在慢慢的在老师跟一些环境上的改变呢、啊，他开始会用一些比较纯色的颜色，比较干净的、漂亮的。然后以前可能会用十个颜色把颜色弄得很脏啊，他现在可能会用两三个颜色弄得比较缤纷这样子。以前我跟我女儿长期争执啊，因为她不让我不让她。我们两个很痛苦，你知道吗？韦波老师他把我打醒了，我真的，我那时候非常非常的感谢他。他没有想到说以前他对我讲的那些话，让我领悟到很多。哎，我们来画图，我们要转移阵地。我想说，我有办法让人家改变那么大，吓死我了，真的有吓到我。然后，哎，韦波老师以前都没有在讲话，就板一个脸这样，然后就很严厉。那个时候是他是最自由的，他最舒服的一个状态，他就变得说突然跳到另外一个境界，他可以很开心的去画他想画的东西。妈妈也是变得很开心，她很开心的看着文君啊在自由创作的部分。然后后来他放开之后，反而让小孩整个长大，就画了整整一大笔，大概一两百张那么多。他做出成绩之后，妈妈整个就是心情很好。舞蹈演算画什么？大声一点，不用怕。你看舞蹈演就称赞你好棒啊。冰啊，什么冰？啊？文君是我们在小学跟我女儿是同学，我们二年级时候，他们一年级，那个时候才那么一点点大，妈妈抱着都很轻松。可是现在都几年了，十多年下来，哦，你看着文君一天一天大，一天一天大，尤其现在，你如果看到他，你就想说，哎呦，这个孩子妈妈怎么抱得动？所以妈妈那个腰都受伤了。每天你在高雄市，你就看到他那台坦克机车，
不管刮风下雨，他就是载着那个孩子然后到处走，他也不会畏惧别人的眼光，他会觉得这就是我的宝贝，虽然你看起来不怎么样，你看着他觉得他长得很奇怪，可是毕竟他就是赵辉心中的一块肉，然后是赵辉的宝贝，所以他都不会畏惧别人的眼光。你就随时看到赵辉骑着他的那个坦克车带着文君到处晃到处走，其实有很多路人看得也很感动，有时候都会给他们鼓励加油啊什么之类的。所以在赵慧的身上你会看到一个为人母的一个刚强，一个为人母亲的一个用心，而且一个为人母亲很让人支持然后很让人敬佩的一个女人的角色。她让我感受到很纯粹的快乐，然后很单纯的笑容，感觉他就是很看到你就是发自内心感到很开心，然后不带有任何其他的想法的。然后他的妈妈我觉得也是非常的伟大，然后也乐于除了帮助他女儿之外也乐于帮助其他的小朋友。喝慢一点。我觉得在现在这个社会就是能够就天天陪着自己女儿，甚至能够跟其他孩子一起玩耍，然后带他们去做很多事啊，然后一起聊天什么的，就让他们心灵上有一些抒压。我觉得这样子真的非常少见，然后看了也很感动。而且就是他就是一直都会很鼓励文君，然后像是就是也都会赞美他，就是称赞他，然后就是也会鼓励其他的学员。我觉得这真的是蛮难得的。她其实是一个很活泼的女生，然后其实有些就是已经在协会这么久，她们可能都觉得郁郁寡欢的，可是文君在她妈妈陪同之下就是越来越活泼。可能在她自己原本的眼光里面没有看到其实孩子在这方面的优秀，当老师给予孩子很大的赞美的时候，妈妈也觉得哦，原来我女儿也可以做这个，原来我女儿也可以做那个，然后原来我女儿还可以做那个，那妈妈就觉得自己原来女儿很棒，原来是一个很好的艺术家，原来我的女儿其实是可以做到这么多的事情。没有看到没有，好多那个麻雀，声音有没有很好听？有哈，啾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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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啾。所以从那时候开始以后，她对自己比较有信心，她越来越喜欢画画。正画图方面总是他心，他觉得越画越对自己越有自信啊，正对他也很有自信。文君自从出生以来，妈妈几乎把所有的时间都放在他的身上，真的是非常的辛苦。不过在陪伴孩子的学习的同时呢，看见孩子的进步是一件让人高兴的事情，而自己也会在这漫长的过程当中得到一些收获和成长。虽然文君不爱说话不爱表达，但是他仍然持续努力，借由各种色彩画出了内心的想法，这是对妈妈最好的一种回馈呢。